名曲现在也许是成为名权了。其实我是不太理解了，武术这么刚猛的东西，能够起这么一个柔肠寸断的名。如果现在配上那个诗词也挺有意思的啊，梅花一弄断柔肠，梅花二弄费思量，梅花三弄云烟深处水茫茫。那这个拳配上去，那就更加诗情画意了，具有艺术性又有观赏性，是吧？可能呢套拳可能真係令好多女士魂牽夢繞嘅，真係。係咪當年創呢套拳嘅人咧，係喺個梅花樹底下咧揼唔出嚟嘅？有可能喺梅花樹下打木人樁，打下打就梅花三弄出嚟啦。